在追，过去就像东流水，我已渐渐意冷心灰。爱你爱得好疲惫，我的天空一片黑，请你给我个干脆，别再让我继续受罪。爱你爱得好憔悴，我的世界快崩溃，到底我算你的谁？到底你是天使还是魔鬼？行行行行行，掉一万人就差不多少了啊！要不是人掉的多，我害怕一会儿再挨骂了。你这屋挂多少协议？你告诉我。没挂多少，就挂了3-4万吧。我发现就你们总好自个儿给自个儿挂协议，自个儿骗自个儿，骗自个儿家游客，欺骗大家，这总来点自我安慰的东西。行了，不跟你们扯了啊，我们就呀呀哈，我在这儿祝福我线下那个旗下工会的 DJ 845的小文尼生日快乐，在这儿呢代表 DJ 工会送上来一份真挚的祝福，可能钱刷的并不是很多，但是在这儿祝你越来越好，希望你在直播间越来越稳定上升，也在这儿感谢一下直播间里面这些大哥大姐们一直对我们工会主播的支持。但你等会儿，我有一些话想对你说。要不要来？来吧。没有啦，就是其实这是我自己想说的，也是我们所有 DJ 845主播想说的。感谢老大给了我们这么好的资源，给了我们这么好的平台，给了我们这么好的跳板。谢谢老大对我还有我们所有的培育。要是没有老大，我们没有今天。感谢老大给予的所有，谢谢你。然后。好，既然你今天在这儿代替845的所有主播说一句话，我也在这儿代替我自己跟所有845以及管理说一句话，感谢你们所有人相信天佑让来到我的这个工会，一定不让你们失望，我会尽可量的给大家一个更好的平台，愿你们越走越好。哎，谢谢你们相信我，对我的信任，谢谢。行了，太多的话我就不说了啊，后面还有很多的连麦主播，完我就给这个那个号给你挂着了，完你们就好好弄，祝你生日快乐，拜拜。谢谢老大，老大最威武，老大最好了，欠你两个吻都还你了。我再给你一个188，别喊了，行吗？求你了，我没多少钱。你给我取消一下连麦，我下不去。好的好的，老大，正好借着这个天佑说这些话，那就正好你就先别下去。